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佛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时光飞逝，岁月不饶人，人生不过百年，过了50便开始逐渐衰老，脸上的皱纹瞬间密集起来。蓦然回首，往事的碎片在岁月的长河中流淌，酸甜苦辣成就了生活的味道。面对到来的老年生活，心里有再多的不甘，也得学会慢慢接受。容颜会随着时间慢慢老去，是不可抗力，唯一能掌控的或许就是处事的心态吧。老去的是岁月，沉淀的是心态。人老了，如何养老成为了心头大事。人生在世，什么样的养老方式最好呢？李克特说，人的一生只是一刹那，所以我们要珍惜它，在世上一天就要过好一天，切莫虚度了年华。人老了要如何过好每一天，听听这三位老人是怎么说的。一，75岁的陈大姐。陈大姐说，70多岁了，可是感觉自己还很年轻，还有很多事情没有做完，所以有很多的活力，每天都停不下来。是的，75岁的陈大姐比同龄的人看起来要有更多的激情，完全是因为她没有把自己当作老年人看待。自从退休以后，她不仅仅上老年大学，还开始了几项兴趣爱好的培养。不仅如此，还每天都会给自己做一做精致的三餐，让很多年轻人都羡慕。但是陈大姐说，生活每天都是新的，不想因为老去而让自己变得不同。二，65岁的王大姐。王大姐总是喜欢穿一件灰色的外套，站在角落，遇见人就说自己的不幸，如同祥林嫂一般。但是有一次，她遇见了一个比自己年纪还大的老人，老人很是乐观，甚至穿着打扮都很新潮。她告诉王大姐，生活就在那里，不会因为你的失落或者悲伤他就怜悯你，你的选择就是你的生活。或许王大姐并不懂这里有太多的含义，但是她懂了该如何面对生活。从此以后，王大姐像是变了一个人一样，用自己的退休工资从改变自己的居住环境开始，随后就是自己，慢慢的她的生活似乎有了朝气。王大姐说，或许已经晚了，但是也不算晚。虽然越来越老，但是我的心态也算是越来越年轻了。三，70岁的王大爷。王大爷每天的心情都很好，喜欢跳广场舞，也喜欢种草养花，每天将自己收拾得干净整齐，每天对所有人都是笑眯眯的，甚至也不会因为自己是老年人就对小辈们各种指责，而是多了一些呵护与慈祥。其实这是和王大爷的心态分不开的。他说，我不想和所有老人一样那么邋遢，那么的放纵自己，老了有什么用，接受就是了，毕竟人都会死去，只是时间不同，但是只要我们还活在这个世界，那么就应该好好的面对，不应该浪费时间虚度光阴吧。所以王大爷尽可能的享受生活，尽可能的让自己的生活与时间变得充实，也让很多老年人向他学习，带动很多人。老年人是弱势群体不错，但是老年人也应该自强自立，而不是自暴自弃。老去的年龄是岁月，但是希望心态年轻，这样才能有个好的生活，享得晚年吧。所以这三位老人其实也是在向所有的老年人传达几个点，就是过好每一天，晚年才能幸福，一定要注意这几个点。一，身体健康。健康的身体是能够做很多事情的支撑，保持好自己的身体健康，让自己拥有一个健康的身体，才能有自由，才能有自己的活动范围。健康是最大的财富，如果没有健康，一切都是空的。年轻时身体很好，累了睡一觉就恢复了，
可上了年纪以后，你会发现睡一觉根本恢复不了体力，有时候什么都没做就会觉得很累。如果没有健康，你就算是有万贯家财也没有意义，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有了好的身体才能享受生活，才能够实现梦想。想要有好的身体，那就要懂得保养身体。身体就像一台机器，你爱惜它，它的使用寿命就会长一些。上了年纪的人要格外注意保养好身体，千万不要太拼命。如果觉得累了就要休息，饿了就要吃，困了就要睡，没必要逞强的。如果有小毛小病的话，就要抓紧治疗和休息，千万不要放任任何的小问题变成大问题。老张这辈子没什么本事，年轻时在车间里做工人，后来工厂倒闭了，他就到处打零工，收入勉强维持一家人的开销。老张47岁时，朋友介绍他去停车场看汽车，他就一直干到了现在。老张的朋友老宋叱咤风云了一辈子，他先是跟人家搞吊车生意，后来搞房地产，生意做得红红火火的。为了做生意，老宋也非常拼命，每天都忙忙碌碌的，没有一天是空闲的。老张和老宋是发小，感情很深，所以虽然两个人社会地位不同了，但依然是朋友。只是每次老张和老宋在一起时，内心总会有一种自卑感，觉得自己什么都不如老宋。可老宋48岁时突然查出得了癌症，治了一年，最后还是撒手而去了。在老宋的葬礼上，老张很是感慨，老宋奋斗了一生，还没来得及享受人生就这么走了。老张一直觉得自己什么都不如老宋，可现在他觉得有一样东西他比老宋强，那就是健康。老宋活着时事业多么成功，可最后还是什么都不能带走的。老张好好的活着，现在他觉得活着就是幸福，他比老宋幸福多了。二，有自己的兴趣爱好。生活是单调乏味的吗？其实不是，是你对生活的态度以及你所能够做的事情，所以让你自己充实起来，让自己忙碌起来，让自己有朝气，也是幸福的开始。丁姐上班时是个风风火火的人，突然一下子退休了，前几天感觉还很好，觉得不用每天都想着早起上班，可以睡到自然醒，是件幸福的事儿。一个星期下来，她就感觉不舒服了，家里已经被她收拾了几遍，就两个人的饭菜，老伴儿中午还在公司解决，一个人一大天的不知道该做什么，真的是内心有种空虚的感觉。给别人打电话微信，可谁都有自己的一堆事情在忙，他想了又想，就给自己找了个事情做，开始在网络里跟着别人学习养花。以前的丁姐是养什么花都不开，而且还经常是养着养着就死了，这一次跟着视频学着一点一点的做起，先是调和土，再就是买花，还有如何浇水，一样一样的，慢慢的，丁姐养的花越来越绿，居然也开了花。丁姐感觉特别有成就感，尤其是那一小盆的多肉，各式各样的，在阳台上看着真是享受。丁姐把自己种植好的花送给了别人，看着别人开心，自己也觉得幸福。其实生活就是这样，当你有所爱好的时候，内心就会有所寄托，会让自己在琐碎的生活里找到自己的精神家园，沉浸在其中，你会越来越发现生活的美好。三，心态要好。心态决定一切，所以老了不要服老，也不要卖老，老有老的福气，所以不要让自己的坏心态带走自己的完美生活。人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总会有很多矛盾和不如意的，你斤斤计较的话就天天不开心。其实开心是一天，不开心也是一天，与其不开心，那还不如开开心心的。如果有什么没了的愿望，快点去了了，人生不要留下遗憾。大明以前特别追求完全，无论做什么事他都是高标准，严要求，力争做到完美，
因为他这样的生活态度，所以老是跟妻子吵架。他总是嫌弃妻子这儿不好那儿不好的。大明47岁这年，有个比他大1岁的同事突然出车祸去世了。这同事是和大明一起吃过午饭，去外面超市里买茶叶时被车撞死的。大明非常意外，也深受打击。大明突然意识到，人生随时都会有意外，真的是意外和明天不知道哪个先来。生命是转瞬即逝的，既然如此，那何必要求太高了呢？平平淡淡，平平安安，健健康康的过一生也挺好的。这之后，大明不再追求完美了，凡事只要过得去就行。他对妻子没有什么要求了，也不跟妻子吵架了，所以夫妻关系一下子就变得非常融洽。大明有个想去西藏旅游的梦想，因为工作太忙，因为手头不富裕，因为种种原因一直没有实现。同事去世之后，过了没多久，大明就带着妻子去西藏旅游了。他说要抓紧时间了却心愿，不想让人生留下遗憾。辛辛苦苦奔波了大半辈子，也算到了颐养天年的时候了，再怎么也不愿意放下肩上的担子，也要慢慢的向现实低头。拼不动了就歇歇吧，这个世界还是年轻人的主场，你的使命已经基本完成，剩下的时光得为自己而活。所以不妨学学这几个老年人，用这些方法，你的晚年虽然不能打包票的说一定会很幸福，但是你一定会很开心很充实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。喜欢佛禅频道，别忘记点点订阅和转发哦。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